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早，欢迎收看此季新闻深度报道，我是潘培金。今早首先要带大家来看的是苏力台风最新的状况。苏力台风目前已经转成强烈台风了，而且以每小时23公里的速度在逐渐往台湾靠近。大爱台的气象主播彭博士表示，现在目前这个台风的暴风圈半径已经达到了280公里，而这样子的暴风圈还会再扩大。而这个台风它的结构相当的稳定，而且发展的非常的快速，它的暴风圈很大，所以以它现在目前的行径来说，在周末很有可能就会影响台湾，会造成台湾的雨还有大风。所以这部分要请民众要多多的加强防范，要有一颗戒慎虔诚的心，提早来做防台的措施。而隔了一个台湾海峡，在中国大陆同样也发生了有关水患的状况，一连下了很多天的暴雨，而在大陆这个地方开始出现了淹水的状况哦，也将近有21个省份都进入了整个淹水的水患，只是下的暴雨就造成了到处的淹水，还有3座大桥因为这样子整个崩坏，当时桥上还有车，连车带人都坠到了这个洪水底下。而在最严重的地方受挫最严重的地方就是在四川，还有将近48万的民众通通都撤离了，而且还有300多间的房屋因为这样子而毁损。只是一个暴雨就可以造成这么严重的状况，可以让我们警觉到这个极端气候在全球真是不断的在发生。同样是在地球的另外一端也遭受到风暴的影响，是在美洲。美洲有两个热带风暴，这两个热带风暴连续的前来，造成美洲造成的状况也是风大雨大，而且水患不断。因为这样子的一个气候不调，而民众不只是生命财产遭受到了威胁，而感受到的是这个国家的经济也需要很长的一段才能够恢复。其实看到世间的四大不调，再再都可以让我们感受到，因为人的欲望还有不断的开发这样的一个资源，才会让大地遭受损害。我们接下来就透过以下的画面，带一起来看全球水患的状况。路过的民众简直不敢置信，跨河大桥突然被洪水吞噬，瞬间在眼前消失。整个长约200-300米的这座老青年大桥是完全坍塌了。持续暴雨引发洪水，四川江油市通往绵阳的老青年大桥被冲垮，只剩下岌岌可危的桥墩，6辆车坠河，救起了3人，还有6个人下落不明。被当地人称为老青年大桥，全名是青年镇的盘江大桥，是因为青年大桥封闭施工开放的替代桥梁。虽然老青年大桥已经有超过40年历史，但上个月才加固完成，并且管制大型车辆通行。总计四川共有3座桥梁垮塌。德阳市雨量惊人，2个镇都突破500毫米。青川一人罹难，北川老县城全被大水覆盖，最深超过2层楼。德阳4万多人受灾，极端天气打乱航班，成都双流机场4000多人被迫滞留。先前的汶川和庐山地震灾区，多个乡镇道路、通讯和电力中断。环顾全中国，多达21个省市，将近700万人受灾。中央气象台持续发布第二高层级的暴雨黄色预警，四川、河北和辽宁等地局部地区将出现100到150毫米雨量。加拿大最大城市多伦多在下班尖峰时刻下了一场暴风雨，车道满是积水，小客车抛锚动弹不得，大水也瘫痪了地铁系统，约有1000名乘客受困车厢里头。水患也让高达30万户家庭没电可用。加拿大环境部数据统计，这场大雨累积降雨量达到100毫米，打破5年前的单日降雨量记录，而且多出了快3倍。极端
湾气候在世界各地发生得越来越频繁，强度也更剧烈。一般来说，全球每年飓风、台风和气旋的数量约落在90个上下。美国国家科学院院刊最新发表的研究报告显示，本世纪末之前，每年将会增加20个飓风及热带风暴的生成，尤其强度增加得非常明显。大气专家伊曼纽尔利用六种气候模型，结合联合国政府间气候变迁小组的报告指出，温室气体排放量增加，可能导致热带气旋侵袭频率在2100年以前增加10%到40%，热带气旋的威力最高将增强45%，登陆威力更可能增强55%。尤其是在北太平洋西岸、南印度洋以及北大西洋，飓风的数量大幅增加，强度也变强。包括非洲、亚洲和北美洲都将面临更严峻的气候变化。随着海水升高以及沿海地区人口稠密，极端气候造成的天灾威胁也就更加难以招架。是的，我们可以看到真是国土为脆，以前是很平常的一个季节的一个下雨或者是一个正常的一个强风暴，都现在都可以造成这个大地的损伤。我们可以看到这一些的四大布条历历在目，并不是我们闭上眼睛不去感受就代表这个地球是平安的，我们反而应该要多去听、多去看、多去了解这个世界上正在发生的事情。上文行脚到了台东，前几天的时候也不断的跟所有的慈济志工提醒，极端气候跟四大布条是现在的常态，大家更应该要珍惜时间，匆匆过去的时间及时把握付出的机会，才能够守护这个世间的平安，也能够把这样子的一个慈济大爱传出去。上人在行脚同时也是关心的慈济人，关心的天下事。上人讲到在墨西哥这个地方的烟风火山已经持续一个月不断的在爆发，在最近的这两天还有三次的大规模的爆发，这样子的一个火山喷发的状况影响很大，不但是附近的民众都因为这样子生活受到了影响，它的水源地呢其实就在火山这个地方，喷发的这个火山会影响了他们的水源，也影响他们的农作物，而且他们也足不出户，没有办法好好的过生活，甚至连附近的交通航班都已经这样子影响了。上面告诉我们，极端的气候需要人心调和才能够天下平安，我们就透过以下的画面恭敬聆听上人开示。人间的时间是真紧在咧过啦，啊，要爱咱大家人呢，真正爱把握时间吼。那恁哪有在咧看？恁看台爱吼？大家看啊无？啊，师傅咧讲经，恁有咧听无？啊，恁一定爱听啦吼。那大爱呢？那恁一定爱看，啊！恁若看大爱师父呢，这个人间菩提，啊，恁就会当头看到讲哦，哇！这气候伫咧变迁啊，地水火风啊，真无平衡啊。那即几天啊，看到气象局大爱伫咧报道，迄、那个气象局伫咱的海面上有一个台风，慢慢挖进咱台湾。或者是呢，会当讲吼，小可偏向者吼台湾，安平平安安啊无，那么这都爱看咱大家人哦，爱真虔诚。因为呢，咱即马的这个气候啊，真正是足无平顺的，哈好难落地足大个啊，大家国家真侪国家。现在还阁是伫咧做水灾，哪阁有国家呢？大火伫咧烧山，也嘛有火山呢？安尼就爆发起来呢？迄、那个火山，伊迄个引起吼，啊安尼红塔塔伊迄个那个烧吼，啊变成了呢，迄、那个火热啊诶。火山岩，安尼直直流落，即现在拢还阁直咧发生中呢。所以讲，咱的大地呢，一直受人类的破坏啦，人口这么多，资源不断直咧消费吼，那所以咱应该呢，
为着咱现在的平安，啊，为着未来子孙的资源，啊，佫上重要的，咱的来生吼，咱嘛是爱佫希望咱来人间啊，咱人间呢来发心立愿啊，来度众生。啊，咱恁大家人敢有想要发心来生做菩萨呢？其实恁现在就是菩萨啦，那希望讲咱来世人呢，佫会当去说法度众生啊，愿意无？愿意。啊，愿意，即嘛都爱发立心吼，那、哦、心中爱有法啦吼、哦，法爱立心，心中呢爱行有法吼，那、哦、咱啊发立心是利益咱家己。给增加咱的智慧哈，那这个行有法呢，就是利益众生，就是结好缘哈。那安尼呢，咱这世人开始都爱做。是上人告诉我们，人人都可以成为菩萨。要成为人间菩萨，就是要把握时时的机会，不断的去付出。上人不断的提醒我们，这样子一个极端气候，其实体制于人类的欲望跟心念。只要能够降低一点欲望，再把环保落实在自己的生活之中，人人不但能够成为人间菩萨，也可以更加的守护大地，爱护大地。上人告诉我们，台湾无以为宝，以爱以善为宝，就是因为有一群环保志工不断的在每一个角落默默的行善，默默的把这些垃圾资源回收之后成为环保，才可以守护大地的清净。在台东就是有两位这样子的一个夫妻，苏静南跟赖阿柳，这两位老夫妻从20年前就开始推动环保，1992年在自家的骑楼下开始做起推动环保，当时环保的观念还不是很开放，那这两位夫妻呢就不断的大街小巷去宣导要做环保的理念，但是因为在自己的骑楼底下还是有相当多的阻碍，后来搬了家到了国宅，旁边有一个公有地是个空地，这两位夫妻不放弃做环保的心，他仍然开始不断的跟管委会、社区民众，甚至很多的机关团体不断的来做协商，就是希望这块公有地可以让出来作为环保站。果不其然，有心就不难，这样子的一个空地成为台东的第一个环保站。刚大家在画面中看到那个小朋友，正是这两位夫妇的孙子，从小就开始大进环保站，接近环保，也现在成为一个环保小尖兵。这样子，两位夫妻可以说是台东做环保的火车头。这样的火车头带着大家往前跑。目前环保站的数量在台东已经超过了300多个，环保志工也慢慢晋升到了500多位。这么多的人间菩萨，就是希望能够守护人间的平安。我们透过以下的画面，一起带你来看这第一台东第一个环保站的起立。响应环保，小朋友也能做得有模有样。今年4岁的苏少谦，只要放学或是假日有空，就跟着阿公阿嬷到环保站做环保小尖兵。年纪小，智慧大，哪样回收品该摆哪里，他可一点儿都不马虎。会不会很重？不会啊。不会啊。很轻轻的。你知道放哪里吗？知道啊。你有没有好棒？有啊。苏静南和赖阿柳夫妻俩从1992年开始投入环保工作，当时分类观念并不盛行，他们利用自家的骑楼做起，甚至在自己住宅旁的空地辟成慈济在台东的第一个环保站。有五点做到5点，做到会生无？袂，愈做愈欢喜。哎，敢那像吸招啊呢？做环保的人，你若无做，你会感觉怪怪。感觉怪怪。哎呀，骨头安尼无烧香，都无烧香，啊，都爱做安尼。啊，就像我今仔日出来捡，出来环保吼，啊，明仔载无做着吼，啊，就安感觉安尼，心内就安怪怪安尼，一定爱做。
有了环保点，却因为民众对环保的认知不足，少有人响应。于是赖阿柳开始走入社区，宣导资源分类回收的理念，足迹踏遍了成功、长滨、力道、池上、关山，甚至是绿岛的大街小巷。虽然环保站在2003年的年底就已经搬迁到台东静思堂旁，但是做了将近20年的环保，很多邻居还是习惯将回收物送到苏进南家来。我伫遮有反回收厂做甲无回收厂，无我这个我无来咯，我这较轻唔是？大家招来招去咧，唔是你在乡的关系。一个点换过一个点，从早做到晚，从来不喊累。做环保，心境永葆年轻。苏进南夫妻俩无形中也影响了周遭的人，自己也得到一份充实的人生和满足的快乐。你做环保是哪最好？你捌听过无？你做环保智慧哥。三座环保无烦恼，四座环保是肥无。做环保是愈做愈，愈做愈勇，愈欢喜。做环保真正好，免烦恼，赞赞赞！我们刚刚看到这两位夫妻坐在货车上面说，如果一天没有做环保，好像就觉得身体怪怪的。其实是环保的观念已经在身体里面生植生根了，就好像生命里面一定要吃饭一定要睡觉一样，每一天不做环保，身体就觉得不舒服。我们可以感受到这两位夫妻把环保化为生命的良人之一。这位赖阿柳阿嬷不但是在推动社区的环保，今天他也把很多环保的节能简单的方式例行在生活之中，亲近在源头。水是大生命，我们常说省水省电，还要能够节能减碳。阿柳阿嬷呢，不但是把洗米水第一二次的洗米水留下来，可以来擦地板，可以来冲厕所，还把第三第四次的水留下来，可以来洗菜。在浴室里面大大小小的桶子，水桶是回收的，留下的水不但可以擦地板，也可以冲厕所。而大家喝的茶叶呢，在阿柳阿嬷的手上也有智慧的运用，可以第一次喝完茶之后，这个茶叶呢可以拿来拖地，可以拿来扫地，不但可以除臭，还在地板上面留下亮晶晶的茶香，而且还可以带走许多的灰尘。而且在阿柳阿嬷呢还会收集很多的这个赈灾毛毯的布边，把它缝起来变成围巾送给照顾户。我们可以感受到阿柳阿嬷的智慧，其实就是来自于一颗爱护大地的心。山人不断告诉我们，这样子的天灾还有四大不调，就是需要人心的调和，只有人人爱护大地，世界才会平安。我们透过以下的画面一起恭敬聆听山人开示。咱这个地球呢，若无树无草啦，这个地球呢袂活哦。所以咱的地球袂当吼一片垃圾无嘞吼，一定呢，伊这個地球爱有草有树，点点啦吼。那这个地球呢，才是会当养人吼，才有法度咱人伫这個地球的面顶，才会当生活。所以咱即马爱照顾地球，所以咱草根菩提啊，就是伫咧照顾地球。恁呢，就是用爱心啊，为着咱的代代子孙呢，甲这地球顾好好。佛陀的时代呢，全球的人口才2亿多，你看讲吼，这个地球人口的膨胀啊。真正是真多，所以地球无较大粒，但是呢，人啊，加这么多啊，这么真多人要生活，这么真多人呢，对不对？需要的资源，你看伊爱用偌济资源呐？现代的人吼，那唔只是伫地球的面顶，咱较早呢。
这步是来去种花，来去种花吼，啊，就会当的来这步吼，啊，即马唔是咯，即马是对地底呢安天造地啊，咱人现在人，敢若会晓要享受啦，啊，就是安尼随便啦，啊，用。啊，随便淡掉去，啊，淡掉咱也无甲回心转来吼，啊，就是一直对地底直直抽咯吼，啊，咱回心转来呢，啊，看到遮侪环保菩萨，遮咱辛苦穿的啊，这就是咱已经呢，该回心转来了后，那圆圆呐，可以的，这个圆来，当抽洗的原料，所以咱即马已经是补了吼，会当做啥伫咱的身躯里，真诶。啊，搁逐个人拢会看到咱的新闻啊，或者是人间菩提，啊，师父都会甲逐个人报告讲吼，啊，咱倒一个国家啊有灾难的时，咱就去送啥物？木炭吼，那咱会去送木炭呐、啊。我相信咱大家菩萨呐，那看到这个木炭被主宰人的手提到，迄个灾民的手，或者是呢贫穷人的手，你想是不是感觉真温暖呢？感觉去领炭啊，跟咱的关系足深的，对无？这都是呢，咱伫台湾呐、啊，啊，这个环保安尼一直回收，咱一直分类呢，那咱一旦发挥了吼，这种物资回收再济，啊，物资都会当变得一万遐尼丰富，唔免讲吼，一定爱伫迄个大地吼，安尼一直甲抽啊吼，这都是叫做保护地球。是的，圣人告诉我们，地球的资源有限，在佛陀时代人口只有2亿，但是现在人口不断的攀升，已经到了70亿，这么多的人口，地球没有变大，这样子的一个资源只有不断的被消耗。其实解铃还需系铃人，这么多的四大不条虽然起自于人心，但是也只要人人心可以发一份善念，伸出你的双手，力行环保，让节能减碳的生活在你的生活里面不断的落实，用一颗简朴知足还有感恩的心来过生活，这样子也是人人都是人间菩萨，守护大地，守护这个世界，世界平安，自然我们就可以留给后代子孙一个更美好的环境。慈济新闻深度报道，感恩您的收看，我们明天见。